原标题 F-35A 开启野兽作战模式，外挂16枚导弹，变身田地的炸弹卡车。 F-35 隐身战斗机是美军 C 一代的主力战机之一，其杰出的 4S 性能被许多国家所看重，因而大量购买。但是关于这款武器也存在非常多的争议。一直以来 F-35 隐身战斗机被饱受质疑的突出缺点，就是这款武器是否具备足够的载弹量以适应未来的大规模战争。对 F-35 载弹量的质疑是有依据的。 F-35 为了保持敌歼雷达弹射面，不得不采用内置弹仓，内置弹仓就要看其内部的容量能否携带足够的弹药了，而 F-35 之前的状况就并不乐观。在隐身模式下的 F-35 战机仅仅可以换装携带4枚 IM-120 和杰达姆制导武器，仅仅4枚武器这一看就是不足的，似乎 F-35 在未来的战场上极有可能面临难以对抗大机群敌机，或是无法携带足够武器攻击地面的窘境。于是美军为 F-35 战机设计了一种野兽挂载模式 Beast Mode， 或称炸弹卡车，在执行对空任务时最多可以携带14枚 AIM-120 先进中距空对空导弹和2枚 AIM-9X 近距格斗空空导弹，在对地攻击任务下则可以挂载6枚 UGUB-31 杰达姆 JDAM 卫星制导炸弹，每枚重2000磅，以及2枚 AIM-9X 导弹和2枚 AIM-120 空空导弹用于自卫。在这样的模式下， F-35 的携带量最高可以超过22000磅 9.9 吨，在荷超过大多数重型三代战斗机，甚至都超过了中国轰六轰炸机的常规载弹量。不过美军这样的设计还是很有风险的。 F-35 的最大生存性来源于隐身能力，一旦 F-35 启动野兽模式，外挂如此多的弹药，那么所谓的隐身性能就无从谈起，将会失去隐身性能，战场生存性能就直线下降。即使是美国空军也不能保证未来可以消除战场上一切的敌军空中力量，尤其是面对俄罗斯这种强大对手的时候，他们和伊拉克不同，大量的野战防空系统和空中武力都是美军的极大威胁。 A-10 就是因为生存性能过低才逐渐被放弃的。如果真要论对地支援， F-35 是不会超过 A-10 的。正常情况下，在战争一开始， F-35 战机为了突破敌方防线，要发挥隐形性能，躲避雷达侦测，所有武器会内置，而这叫做战争守御模式。在美军看来， F-35 和 F-22 这类先进战机的主要任务还是负责踹门，那就是击败敌军的先进战斗机以及高端防空系统，运用他们的隐身性能结合美国空军其他机型的支援来完成这种艰巨任务。在隐身模式下， F-35 只能挂载5700磅大荷，能挂4枚 AIM-120 导弹执行对空任务，或者2枚 GBU-31 杰达姆精确制导炸弹和2枚 AIM-120 导弹执行对地攻击任务。在基本消灭或压制了敌人防空系统和指挥中枢以后，隐身性能就不那么重要了，需要增强对地打击战力， F-35 战机的武器就会外挂，这就成为战争第三日模式 The Dial of War， 可以挂载2枚中距弹和6枚大型对地打击弹药，或者更多的小直径炸弹。在对方的主力防空系统以及空军被决定性地击败之后，那么美国空军就可以执行专门的对地支援任务。正如过去的 A-10 战机虽然几乎是空中战机的靶子，但是美军强大的制空能力足以确保其不受威胁。因此 F-35 在具备踹门战力的同时，需要留下所谓的野兽模式。由于 F-35 战机太过昂贵，让其外挂武器当成普通三代机到底经不经济，风险会不会过大，
都是美军需要考虑的现实问题。尽管 F-35 存在如此火力强大的野兽模式，他们也必须小心慎用。野兽模式最大意义就是向外界显示 F-35 这样的野生战斗机完全具有不逊于重型三代机的武器挂载能力，给用户一个定心丸，不必担心 F-35 作战效能不足的问题。